哦，好可爱哦！哎，这个包包好可爱哦，这个月的好可爱，很有趣。它这个是木瓜系列的，这个是荔枝系列的，但它们两个都长得很像梨，你们有没有发现？觉得这个月的比上个月的要好哎。嘿，我是 Oscar， 欢迎光临我的频道。今天又到了我们要来开箱6月份的 Ipsy 订阅包的时间啦。我记得上个月的订阅包让我有点小失望，那不知道这个月的会不会好一些？如果你还没有看过上个月的影片呢，点击这边就可以看到上个月的 Ipsy 订阅包的分享啦。那我们马上开始吧，一样把它打开。哦，这个月的包包长这样。是一群比基尼女郎的矢量图哦，好可爱哦！哎，这个包包好可爱哦，这个月的好可爱。然后呢，里面还有其他一些东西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哦。我看到了面膜，对。那我们现在看看这个包包里面有什么。这个包包这个月呢，有一个这个东西，一个面霜，一个叫 Superfood Air Whip Moisturizing Cream， 它里面有 Kale 跟 Spanish。然后有玻尿酸的成分在里面，主打应该是保湿。我们来试试看这个的质地。哦，好小哦，这样子。还有别的吗？好像没有。OK。它基本没有味道。那我们试试看。还蛮水润的感觉，刚涂上去，它有一种凉凉的感觉哦，它有一点点那个蔬菜的味道，但是非常非常的淡。那用完之后的感觉还凉凉的，还蛮舒服的。哦，这味道还蛮好的，就一点点的味道。它可以用在脸跟脖子，它是一个高保湿跟抗氧化的面霜，它是100%的 vegan， 它是一个美国 California 的牌子。目前感觉还蛮清爽的，基本上吸收完了。好，那看包包里还有什么？包包里呢还有这个叫 Real Her 吗？一个唇膏。好，来开。颜色是 Deep Mauve 这个颜色。颜色还蛮好看的，来试试看好了。还蛮滋润的这个唇膏，我给大家看一下那个细节的。这是一个蛮日常的颜色，还蛮滋润的。还不错，唇膏本身没有味道。好，那接下来呢还有忘记讲这个月的主题。这个月的主题是 Make Waves。接下来是一个黑色的眼线笔，拆开试试看，是一个这种可以转的黑色眼线笔，它没有说它是 waterproof 的。他们家没有一张卡片要是有一张卡片就好了，我可以知道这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。他们的那个 App 上有写啦，但是我不想要提早知道我是什么，我想要有那种惊喜感，所以我就一直没有去看它上面到底是什么东西。来看看它防不防晕，它还是会。它就有点 transfer， 然后 smudge。OK，not smudge proof。那既然 smudge proof 都不会，那我也不相信它。对，它就对，我不知道，我是一个内双，所以这支我在想它可能会晕。我之后有机会试试看，但我相信它可能会晕。
接下来还有2样东西呢，一个叫 Henna Lay 的面膜，一个韩国的牌子。然后它很有趣，它这个是木瓜系列的，这个是荔枝系列的，但它们2个都长得很像梨，你们有没有发现？然后它的效果是什么呢？它的效果，这个是舒缓，荔枝的是舒缓，然后这个木瓜的是保湿。应该就是一般的那种贴片面膜。那就找一个敷面膜的礼拜一，那我们来试试看这个面膜吧。最后呢是一个非常荧光的一个刷子，它这个月的主题都是走这种荧光系的，刷毛本身还蛮舒服的，它是这种大的 angle brush， 这个应该是我所有刷具里面最荧光的一支。这一次的，我觉得这一次的比上个月的要，对我来说啦，我觉得这个月的比上个月的要好除了这个包包我觉得很可爱，这个我喜欢之外呢，它这次有，因为我们之前不是填了个问卷调查嘛，然后上次寄的那个 cream 有一个是给 dry skin， 我想说我好像用不到，我就是一个混油，然后还一直出油多到我皮肤2侧都泛红的人，它有一个干性肌肤的 cream， 我应该是不会喜欢到哪里去。这个面霜真的还蛮清爽的，这个面霜我是会试试看的。然后唇膏颜色也是我喜欢的，眼线笔的话要试，我不确定，但目前来看是会晕，表现一般。然后就是这支非常荧光，很可爱的一支那个 Angle 的眼影刷 ，Angle 眼影刷其实还蛮实用，总体来说比上个月那个我更满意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点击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之后的内容哦。那谢谢你的支持，我们下个礼拜同一时间再见吧，拜。